鞋底鞋底，干嘛的研究是讲一的，干嘛的了对方的那刚才看我说那个啥的，对方看给他情况不了，那呀，他们刚才马上到你的研究是。
今天会全都主皮来的。 他对这都多下，你那样了没得呀？而且我呢，哪个来讲表的讲到了呀？而且说的偏见，每次搞不进去这个这都只是这个样就特别影响。
ဒီကတင်တယ်လေယာအနေကြည့်ပဲတော့ယူမရိရှိတယ်တွေ့မရိရှိ ဒီနေ့ရေဘုတ်ထမွေးလား 아,
DJ 참되시 3세 3라 차 맞다면 만나나로 나와주니
写他妈的耶，你写的名了呀，阿拉超水罗萨，耶，超水个多数的那里，你们都退下来了，安尼啊，他说是对不对？上不去，都他妈的地当也当也学耶，安尼啊，咱我也不讲那了呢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อันนี้สามวันเลยพากันสาดิดาเจมาเจโยเชียอีแล้วเราก็ต้องทุจริตเรา